我们今天呢要来看全新一代的沃尔沃 S60，而且它今天是在国内第一次亮相，在里面呢，我们进去看，走。外形就不多说了，其实新 S60 的外形跟沃尔沃其他新车风格是一脉相承的，但是这个三厢轿车版本的国产版有一个新玩法，今年是推出了两个风格的外形风格，那这个红色的是偏运动一点，而且是它的 T5 版本，所以从细节的装饰上会有些不一样，比如说这些熏黑的细节。还有这后视镜熏黑的装饰，尾巴其实跟 S90 的风格还是很像的。然后尺寸的话，这一代 S60 的轴距大概在2.8米的样子。那相比它的同级对手，比如说加长的国产的 A4L 啊、宝马三系加长啊，尺寸是要小一点。但是实际看起来你会觉得它的尺寸的观感会更紧凑一些，这个是沃尔沃 S60 外形的一个特点。新 S60 内饰呢，跟之前发布的 V60 内饰基本上是一样的。其实我觉得现在沃尔沃新车的内饰风格都基本上比较相似。总的来讲，我觉得它的内饰并没有很明显的那种冷淡风，是亮丽啊、质感啊、豪华感啊，跟内敛跟稳重其实还结合的比较好的一个典范。说几个装备，先说空调系统。沃尔沃工程师其实花了很大的篇幅讲他们这套空调系统里面加了一个加强型的空气过滤的装置，还有空气的循环系统，那跟这部车组在一起就组成了一套非常强大的大型的空气净化器。那以沃尔沃的环保标准来讲，我还挺相信他们这个效果的。其次就是像这个大屏幕了，那是他一贯以来的一个装备，还有他的这一套安全系统，这是沃尔沃一个看家本领的装备啊，主要是看它在 S60 上的标配程度，比如说像这些系统，包括它的警示啊、一些盲点监测，这些都是全系标配的。还有像它那套自动驾驶辅助系统在配置上，其实主要我觉得还是看它新车配置的分布。功能是没得说，而且是这个业界来讲既是走的最前也是最强大的一套系统之一。另外一个就是它的音响了。虽然 S60 级别不像90顶配可以用到 BMW 的音响系统，但我觉得它这一套哈曼卡达的音响其实整个的感受还是很好的，也是这个级别里面非常出挑的一套系统。再来看看它座椅，那第一眼看这台座椅应该是主流量产车里面见过的最薄的一个座椅，那我觉得上了这个价位薄一定意味着里面很有门道。工程师其实也花了很多的精力去讲他怎么做到它安全，另外我觉得他花了更多的精力去讲他的靠背啊、坐垫啊这些设计怎么通过座椅去保护人体的腰椎，怎么符合人体的乘坐腰椎承受能力。那这一点其实是沃尔沃一直很强的能讲的一些内涵之一。那触感的话，我觉得皮的触感是很滑的，摸起来柔软度还可以，不算是特别软，但是我觉得柔软度至少在欧洲车里面是非常软的了。还有一些细节的，比如说像这个电动的这个腿托调整，这也是比较高级别的一些装备了。再看看后排后排总体的设计的出彩程度我觉得比前排是要弱一些的。然后它的坐垫其实你又看得出来它特意做的稍微短一点，然后可能希望造出更好的这种腿部空间的感觉。但总的来讲，这台车的后排的乘坐空间来讲，横向还比如说宝马三系、奥迪 A4 这些还是要小一点。看一眼 T5 运动版的内饰首先色调是全黑的，然后座椅的造型分别比较大，比如说像这种网格可能更透气，更适合长时间激烈的驾驶，然后这些坐垫的这些包裹性会更强，但是整个造型也是那种比较薄一点，也是风格是很类似的，但总的来讲是增加了一些运动感包括可能像仪表上会做一些红色的渲染啊，包括像从 UI 上也做一些渲染，就是整体来讲可能氛围要稍微运动一点。环保是沃尔沃的关键词之一，所以在讲解现场他呢找来了他们专门的负责环保层面的工程师讲了很多，我也没办法在现场用一两句给大家讲清楚，但总的来讲他们确实做了很多的工作才有这样滔滔不绝说不完的话。那沃尔沃还有一个很特色的小组叫做鼻子小组，看现场会展出了很多的这些材料，这些材料就是在里面做加热之后，鼻子小组可能会去闻，那给客户带来最直接的好处就是沃尔沃的车内其实是没有什么刺鼻气味，甚至可能会有一些有好感的气味，包括像这个发泡材料手捏然后拿来给闻一下，其实都是一点刺鼻味道都没有，能感觉到沃尔沃的工程师在开
开发这台 S60 新车的时候是比较矛盾的，既希望说它有一些沃尔沃的格调，有沃尔沃的一些品质和一些坚持，但是又希望它能更符合一些主流的人群。那这个东西其实始终是比较矛盾的。但是反过来想，这样子是不是就正好打中了一部分客户呢？如果你真的是希望有一些比较好的格调，希望有一些自己内心的坚持，但是又希望是一台比较主流、尺寸合适的一台三厢车的话，那还真的是可以来看一看这一台全新的沃尔沃 S60。